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原创独家出品不朽凡人，作者俄式老五，播讲小编 C 烟水笑。第838章，恢复楚神洛。对，你没有听错。莫无忌将手臂伸了出来，他的心中也是颇为无奈，毕竟现在他除了强悍的肉身，可真是一无所有。哪怕他还有一丁点的神念可用，也不会出这样的馊主意。谭真曼极其认真地看着莫无忌。莫无忌，我谭家是以刀具起家，现在就算是一些有资格去地缘星的强者，也在我谭家购买冷兵器的。我手中的短刀更是我谭家的精品，你确认你让我斩你一下？没错，你动手吧。我希望你动手之后，然后我快些指点你通过三星考核的办法，不然我真没有那么多时间。对莫无忌来说，他的时间当真是非常紧张。他识海裂开，神念肯定是不能用了，现在他唯一的希望便是强行打开储物戒指，这样他还有着一丝机会。至于刀斩，即便他现在修为全失，用低级仙器也是无法撕开他的肉身的。好，谭真曼倒是极其干脆，反手从身边的包中抓出了短刀，连半分顿止也没有，一刀向莫无忌的手劈了下去。一看谭真曼的架势，莫无忌就知道这女孩是学过一些战斗的，否则的话不会有这种一气呵成的动作。可见他敢和自己单独去敬阳，那也是有三分底气的。莫无忌见这刀落下来，心中暗自无语，这一刀显然是虚招，看样子谭真曼还是以为自己骗他来着。果然，当刀落在了莫无忌手臂上方的时候，去势突然止住。谭真曼惊讶地看着莫无忌，你真的不躲啊？莫无忌平静地看着谭真曼，我时间真的有限，如果信我的话，那就和我说说三星考核要考什么东西，如果不信我的话，赶紧一刀。好。谭真曼手里的刀并没有被他提起来，而是轻轻往下压了一下，以他谭家短刀的锋利，这轻轻的一压也足以让莫无忌的手臂肌肤被割破。如果他的刀割开了莫无忌的肌肤，莫无忌还要他强行下刀，他就再也不准备搭理这疯子。可谭真曼随即就惊住了，从最初稍微使力，到最后大力按下去，他的刀刃始终无法割穿莫无忌的肌肤。你修炼了铁布衫？谭真曼忽然想起了一种武功。莫无忌懒得回答，索性闭上眼睛，还是缓缓地尝试沟通自己的神念。仅仅一个呼吸，那针刺灵魂般的痛楚让莫无忌再次停下了尝试。谭真曼见莫无忌不理他，他已经开始将刀抬起一寸落下来，然后是从两寸，接连试了十几次后，他确信莫无忌的手臂是真的很强，便真的抡起刀劈下来。可尽管如此，刀到了莫无忌手臂上的时候，他还是下意识收敛了力气。可刀锋之后，连一道白痕也没有。谭真曼咬了咬牙，这回他可是半点留手的想法也没了。短刀抡起来，画出一个几乎圆满的弧形，用力劈在了莫无忌手臂上。大不了，自己把莫无忌送到医院去，把他手臂给接起来。所以这一刀他是带着将莫无忌手臂直接劈断的想法下去的。短刀劈落在莫无忌的手臂上时，他竟然感觉到了一丁点的杀意。短刀劈落在莫无忌的手臂上，直接被反弹，反弹的力道将谭真曼倒卷了出去，直接撞在了商务包厢的门口。谭真曼惊骇地看着莫无忌，他还是头一次看见这么诡异的事情。哪怕是联邦第一高手西离被他这么一刀劈下来，手臂肯定也会受伤吧。
可现在他却没在莫无忌的手上看到一丝伤痕。这意味着什么？谭真曼的内心忽然火热起来。这意味着莫无忌是真有本事。只要莫无忌有真本事，那是不是意味着莫无忌真能指导他跨过三星考核？莫大哥。谭真曼再也不敢叫莫无忌的名字，甚至连学长也不叫了。没有听到莫无忌的回答，但他看清楚了，莫无忌闭着眼睛似乎在沉思什么，他的眉心似乎在不断抽搐，就好像有种强烈的痛楚正在不断折磨着他。不会是自己那刀砍伤了他吧？但谭真曼随即就把自己的想法给抛开了，他那刀连在莫无忌手臂上留下痕迹都办不到，何以砍伤莫无忌呢？他没有敢去打扰莫无忌，而是小心地收起了短刀。等他将短刀收起来，这才感受到身上剧烈的痛楚，刚才的反冲力量依然让他的肌肉受伤了。请问需要什么帮助吗？包厢门外传来了乘务员的声音。谭真曼赶紧说，啊，不用不用不用，我没有事情。外面的乘务员听到谭真曼的话后摇了摇头，便转身离开了。莫无忌此刻则完全无法理会谭真曼，谭真曼的那丝杀气居然让他的胎息落有了反应。此刻他正努力沟通胎息落，只要胎息落可以沟通，他就可以通过胎息落沟通到其他脉络。石海莫无忌是不敢指望了，他现在指望的是自己的楚神落。随着一声轻响，莫无忌终于可以沟通胎息落了。他强忍内心激动，开始让胎息落进行周天运转。地球没什么灵气，但是莫无忌强大的脉络之中蕴含着充足的元气。胎息落在完成了一个周天后，立刻沟通了第二条脉络，两条脉络同时周天，再次沟通第三条、第四条、第五条。当108条脉络全部被莫无忌沟通之后，莫无忌激动地睁开了眼睛。他的伤势虽重，现在还无法恢复，但这不要紧，他已经有了恢复的机会。莫无忌静坐不动，谭真曼是不敢去打搅。他似乎感受到莫无忌的周身有一种浩瀚的气息正在流转，这给他一种古怪的感觉。这种感觉他曾经在很小的时候在用天文望远镜观看浩瀚虚空的时候有过。此时的莫无忌竟然就和那浩瀚星空一样，有一种深邃和气势磅礴无边的味道。莫大哥。见莫无忌睁开了眼睛，谭真曼再次叫了一次。莫无忌摆摆手，直接抓出了一瓶纸清丹全部倒入口里，然后又抓出了一堆青晶洒落在了四周。仅仅几个呼吸间，莫无忌就再次将青晶收了起来。他心里暗叹一声，自己的石海果然没办法简单修复。青晶被莫无忌拿出来再倒收起来，不过是短短时间，可这短短时间谭真曼却感觉好像过了一个世纪。莫无忌拿出来的那种青晶，哪怕他看一眼也感觉到自己的脑海清醒了很多。这一刻甚至是他认为自己从读书以来头脑最为清晰的时刻。他差点要求莫无忌给他一枚青晶，他宁可不要去通过什么三星考核。莫无忌看着盯着自己目不转睛的谭真曼，如果你愿意相信我，请告诉我三星考核需要考哪些东西。对了，我因为一直跟随师父在深山学武，对外界并不了解，请你将恒星时代后的主要事情也给我说一下。实际上在楚神落被莫无忌捕捉到之后，莫无忌已经不需要谭真曼的帮忙了，他的楚神落想要查清一个净手山不成问题。这也是莫无忌创造的脉络修炼之强大，换成一般的修士，石海碎了那基本上就等同于废人。
莫无忌没有尸骸，但他依然还有楚元洛和楚神洛的存在。谭真曼缓过神来，眼中闪烁着一种难以言喻的惊喜。我相信你，莫大哥，地球进入航星时代之后，地球上200多个国家组成了联邦航星控制中心，所有想要进入星空的个人、企业、国家都必须在联邦航星控制中心申请。他还说，在发现星空中可以生存的地元星之后，联邦航星控制中心将总部搬到了地元星，同时地球上的优秀人才均可以通过联邦航星给出的各种方式进入地元星之中。在校学生进入地元星最简单的办法便是通过联邦航星控制中心的面试考核，但并不是所有人都有机会去参加面试考核，只有通过了联邦航星三星考核的学生才有资格去面试。他顿了顿又说，不在校的学生想去地元星那就很难了，必须要闯关，这个闯关可是面对各种野兽，只有连过三关才能进入地元星。事实上我听说每10000人参加挑战能过关的不会超过20个，大部分没有过关的人不是死亡就是重创。你的意思是说，我让你通过三星考核之后，你也只是得到了一个与人竞争进入地元星的机会，并不是一定进入地元星，对不对？是的，事实上通过三星考核很难，难道我们仙大每年也只有10个人不到？我已经通过了1星和2星考核，三星考核我考了3次都没有通过。三星考核主要有笔试和体试，笔试大部分人都能过，这个只要努力看书就可以了，体试却很难，其中有耐力测试、重力测试、体力测试、毒性测试、受伤测试、胆管测试几大项，每一项中又分很多小项目。比如说，莫无忌伸手指出了谭真曼的话头，他已经明白了，这就是比各种本事吗？我现在已经了解了，我有2个选择给你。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